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、手相、面相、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我们来看这个漏财手啊，漏财手呢，就是指一个人的手里面总是存不住钱啊，花钱如流水，希望自己呢有一双会赚钱的手，却是没有一双能够聚财的手啊。那么财运最多呢，也就是过度财神啊，手型呢，这个比较偏消、干消啊、干枯，而且呢，这种人呢，反映出他命啊。比较硬啊，命硬呢会克自己的亲朋好友啊，对长辈亲人健康有一定的冲击力。再者呢，这人到中年之后啊，负担会很重啊，自身呢跟爱人呢都要依靠自己啊，人文比较短，那么才华也是受到了限制啊，对学业和事业发展是这个有很大的影响的。手指指节暴突啊，手指无肉啊，关节难以伸直，手无鸡爪，证明此人呢头脑简单，老实愚笨啊，体力欠佳，而且呢天生勤劳，常常是抱病干累活啊，这是很容易出现这种啊。你看骨节突出，一世劳碌，手如鸡爪，这个指缝啊比较大，就容易漏财，而且偏这个老实本分啊，这个没有什么这个脑瓜子也不太灵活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比较贫穷的面相，手相特点就分享到这里。这里还是天阳玄机，如果是有困惑，可以进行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